莆田焖豆腐都吃过，但是真正做好的没几个。今天由我这个大吃货教大家一个莆田焖豆腐。首先，我们把在西施那里买的2块豆腐捏碎，然后锅中放1块猪油，把切好的五花肉放入锅中爆香，再放入洋葱、葱头、胡萝卜丝、香菇抻干，将它们爆炒，放入盐、味精、蚝油、生抽，再次爆炒。锅中倒入2碗忘情水，然后再放入我们捏碎好的豆腐，温柔地把它铺均匀，再加入虾米。这个时候我们拿几个圆盘，把豆腐往中间挤，这样子呢，豆腐就会成块。关键点的东西来了啊，就是我们的鸡蛋。加入鸡蛋是可以达到连结的目的。再撒上灵魂伴侣芹菜。其实每道功夫菜的关键就是细节，就像谈恋爱一样的，如果细节没做好，注定你是单身狗。今天做的呢是我们莆田比较特色的焖豆腐，看一下啊。这个焖豆腐呢，我是做的比较家常版的啊。像我们这边以前过去的话，都是过年才能吃得到，但是现在比较普遍了，像酒店啊，然后我们办酒席啊，什么都可以吃得到。然后酒店它做的话，因为东西比较丰富嘛，像我们家常的话，那就简单一点。那我们莆田焖豆腐的这个由来呢，是传说在莆田韩江有一个郭氏家族，他这个名字是叫孝子根。因为当时他公公婆婆嘛，牙齿掉了，以前过去没有补牙齿，所以呢，他为了服侍他的公公婆婆，就用这个豆腐放一些什么撑干啊，然后海鲜之类的东西，白菜一些，然后放里面焖，2个老人家吃得很开心啊，觉得也非常好吃，所以这个就得到了皇帝的赞赏，然后这个就流传下来了，现在就广泛的比较多了啊。来看一下，你看它这个比较鲜嫩。很清淡、鲜嫩、爽口，松松软软的，比较清淡，适合每一个人吃，可以冻起来用。